非常的有成就感，就是能踏上这个舞台。在分享前的时候，其实心里告诉自己不紧张，但其实多多少少还是会。因为第一次到这种大的场合，然后跟不认识的人讲话跟分享，然后心脏会很紧张，然后准备要分享的时候就要跳出来了。甚至寿命还会减少50年，因为毕竟你要拿着你自己做的东西，然后也不知道外面人会怎么看这些东西。就是平常都是老师在台上帮我们上课，然后这一次换我们上台与老师分享我们自己的行动，这样在过程中遇到很多困难。一开始那个我要定题目会吵架，就是一开始假如说我们分成两派，这一派要做一个主题，另一派要做另一个主题，意见不合就会经常吵架。那个节目就开始，对，然后吵了一整节课，对。后来我们就花时间去和解，然后就是再重新来。遇到问题，几位团结合作，这样就不会害怕。然后因为要完成第二次挑战。如果只靠一个人是没办法完成的事情，进去要做好很多准备，会觉得会有一点点的累。其实我觉得需要，我现在真的要报 BFC， 我觉得你真的可以早一点讲，不然的话我真的是很笨。你看，我们已经把4年级花3个礼拜做完的事情压缩到3天做完，所以我们要去思考说如何把有限的资源做最有效的运用，然后把用有限的时间把最好的成果呈现在这份行动上面。DFC 的课是觉得很开心，就是说哇 DFC 耶，我在的。然后我就是因为在创作同事的时候要想，然后有时候就会一直卡住想不出来。就是我们会5个头脑一起结合起来想。如果你不团结，就是一个一个做的话，就是速度会非常的慢，效率也很低。那如果你有伙伴的话，你就是开心的时候，你可以大家可以一起快乐，一起开心，然后遇到困难的时候大家可以一起想办法解决。其实计划跟不上变化，所以我们就是如果在过程中遇到问题，我们就要立刻想解决方法，然后让这件事情更完整。但是都是我旁边这个同学帮我们解围，那我就是觉得有他很好。而且我觉得我们今天如果不是徐老带的话，我们今天应该也不会有这个成果。有许多老师也是，就是非常支持我们做的事情，也蛮谢谢老师，就是一直激励我们。虽然有时候很啰嗦啊，但是他这些啰嗦或许可以让我们带动我们，让我们更有上进心，更想完成一些任务。做这个活动的时候，让我更有自信心跟行动力。我觉得我有变勇敢，因为我以前根本就不敢上台发表。学到勇敢，因为以前上台的时候都会讲得很小声，现在有这个活动，我就会敢大声地说出去。就是解决问题不分年龄，不分性别，不管你是什么样的人，都可以解决你想要解决的问题。耶、yeah!